胸不是问题，弹力不是问题，屁股绝对不是问题，因为呢，妞儿现在穿的完全是松松的，完全是舒适，完全一点都没有贴在我的身上。再来，我帮胖胖的粉丝、肉肉的粉丝考虑到了一个点哦，这个扣子的间距是假的，它呢看不到你的肉，因为呢很多粉丝说，妞妞你出这种扣子款真的在扣，但是我的肉从侧面都会看到，如果太胖的人都会这样揪在一起，对吧？这是你们的心声。绑带你不要用，如果像妞妞一样穿小白鞋的话，根本我觉得不用用绑带就很好看了。这个袋子就是送给你们，说有人害怕穿起来像大肚婆，我其实觉得完全不会，只要绑紧它就变一个有腰身的洋装，很美很美。所以呢，胖胖肉肉的人，你们可以自己去做调整，尤其是这个绿啊，让妞妞变得很白，它这样子就是比较撞色的感觉。我个人啊会比较喜欢走向这样子的风格，就是看大家。这是全新的螺纹面料，超级弹，而且它是粗的，非常非常的好看，腰胸绝对不是问题。还有呢，刚刚有提到一个重点，就是这个扣子是间距是假的，因为有些肉肉粉丝会觉得啊会有肉，黑色的部分是这样子，黑色部分你也不用担心会很黑暗，因为呢现在是因为透过镜头，其实如果你穿上它这个坑条纹，就是比较粗的螺纹啊，在现场看是非常非常的明显，还有黑色搭了这样琥珀的扣子，所以你也不用觉得黑色会很就是很胖或是看不到。再来，我刚刚讲了，它完全可以驾驭到 L， 这边 L 号粉丝喜欢的屁股胸腰你都不用担心。来，妞妞现在是161，是顶多到这边而已，好不好？除非有15公分的落差，不然基本上都不会到太夸张。